记者许国珍台中报道。你知道6月26日是国际反毒日吗？出警政署制作反毒宣导短片，让民众迅速了解国际反毒日由来、新兴毒品、伪装太阳等反毒知识。台中市警局最近也在脸书粉丝专页举办网路宣导活动，并搭上是足热，让民众点阅短片留言后抽奖送是足赛指定用球等赠品，希及此提高民众反毒意识，拒绝毒品侵害。这项活动自本月22日起至26日国际反毒日当天24时止，台中市警局准备了时下最夯运动手表、世足赛指定用球、知名厂牌篮球送给粉丝朋友。民众想得到礼物请跟住以下步骤，就有机会抽中好礼。一、按台中市政府警察局脸书粉丝专页赞。二、按此贴文赞。三、在此贴文 TAG 两位以上朋友并留言，留言内容需与宣导短片内容或反毒有关，如伪装毒品我不碰、全民一起来运动。至于开奖时间在本月30日，得奖名单另于粉丝团公告。局长杨元明表示，台中市警局除透过多元管道办理反毒宣导，也积极建立社区大楼、校园、热点等社区反毒网。安居缉毒专案执行成果经警政署评核为六都第一名，获行政院长公开表扬。另在暑假期间，警方将针对学生可能群聚染毒及高风险场所加强巡逻，以保护年轻族群，避免因同侪压力或是好奇等原因沾染毒品。